大家好，我是柯大夫。最近呢，儿童百日咳非常的流行，发病率呢逐月增加的趋势，所以说家长一定要重视百日咳的这方面的知识。儿童患百日咳的时候，通常是没有发烧，或者是可能一过性的低烧，它和一般的肺炎是不同的。所以说，对于没有发烧的这种咳嗽，家长往往会比较忽视，特别对婴幼儿来说，有些我们在临床上碰到很多的孩子发热的时候，通常会去化验一个血常规超明 CRP 这些指标。但是对没有发烧的这些孩子，仅仅有咳嗽，通常是不会去化验。但是最近儿童百日咳非常的多，可以通过血常规化验去了解孩子的病情及其严重的程度。百日咳的严重程度，它有时候仅仅表现咳嗽，不表现发烧，甚至不表现呼吸困难的表现。但是呢，血常规的白细胞的总数及其淋巴细胞的总数是涉及到疾病的严重程度及其发生死亡的危险。所以说，血常规的化验对这些婴幼儿的百日咳的严重程度的评估是一个有效的而简单的、非常能够实现的一个工具。所以说，如果说有发热就化验血常规，没有发热就不化验血常规，这点观点在针对百日咳不一定是成立的。有些婴幼儿如果咳嗽10天半个月总是不好，最好建议化验百日咳的核酸及其血常规的化验。血常规的如果大于3万以上的一个比较严重的预警的一个指标，如果大于5万，可能发生死亡的风险会进一步的增高。特别是这些婴儿一定要小心，一定要改变以前的观念，有发烧去化验，没发烧是不用化验血常规，这点观点是完全错误的。虽然血常规不能直接诊断这个百日咳，但是它有一定的辅助和指导的作用。我是柯大夫，每天一个健康小知识，每天进步一点点，欢迎点赞、转发、分享给身边的朋友，谢谢。